绞尽脑汁不知道怎么样做，你们才会买。拜托，快点买我的产品，我业绩就靠各位了，大家。如果喜欢的，赶快来捧场一下。那今天要料理什么呢？我们今天要来做泡菜蒸鱼。首先，我们先准备鱼肉，看你是要无锅鱼，还是要……算了，这鱼很不重要，只要是鱼就可以蒸啦。然后我们准备辣椒，还有葱，各种。主要是我们的泡菜。先准备好鱼2片，然后放上葱丝，是姜丝，然后辣椒，泡菜汤汁淋上去，泡菜切丝，切成小块，然后把它放进去，就可以放下去蒸喽。最后步骤就是热好热油之后，等一下把它淋上去。哇！